念挂的不多，就琐琐碎碎，就小芝麻一样大的那些小点点，那些更不应该挂了。你说执着啊，是放不下，是那些东西，那个与看破没看破无关，是习惯。总觉得你有忙不完的事，总觉得你有未完成的事，总觉得行走坐卧就老是总觉得你忙，你忙啥？现在你忙啥？时时刻虽然没让你忙，你不就给偷偷取了个葡萄吗？但是你已经习惯脑子里挂着很多事在做这件事，所以这难为你这么多年一直。但是你要是关注的话，就觉照自己当下清净，当下没事，就那种。对，就这么搞，搞得忙忙碌碌的。你来到静或者安静，你去喝茶，这儿没事儿。你的事儿都在门外边呢，就在门里面坐着就行了，你不用担心，他们在门外着呢，他不进来找你。因为生而为人就是个因嘛，那你就要受人生的很多苦啊。对对。哎，就不要抱怨，也不要抱怨别人，说他坏，我的苦是因为他坏。啊，就不要抱怨，哎。对，我的朋友就老是抱怨他行。啊，是，您就不要说他就是坏，是吧？他要有因果，那我们改变自己，我们不受他因果的影响。那个人他也是因为有因，他才变成那个果了嘛。他坏是个果嘛。哎，他可能遭受过很多事啊，或者什么，他心里很难受，所以他变得很坏，是吧？那是那个果，他的因果怎么能影响了你的心态呢？因为我是朋友，是我的好朋友嘛。哦，我知道，所以就不要受这些众生因果的影响就行了啊。我来的时候，您就安住在你，就说你也我们也有因果嘛，是吧？哦，就不要抱怨。对。所以我就说，这可能是都是老天安排的，就是要这样走的。那不是都是缘分，你遇到他是缘分。也许生生世世大家都是一家人，很多缘分在一起的，是吧？他正好就是他遇到这样的果，您遇到这样的果，大家又遇在一起了，对，他就是纠缠嘛。所以什么都接受，对，什么都接受他，对，都宽容一些嘛，就是原谅他啊。女性说的，嫁的老公不好，自己找的。伤个小孩不好，自己伤的自己伤的，不要抱怨嘛，自己伤的就是这样。那老公不好要自己找的，是，就不要抱怨就是。是，你抱怨没用啊！就像我们掉很多掉地狱的人，你去地狱救他，他就说他抱怨那些狱卒打他嘛，就是那些，他就抱怨说我不出去，我要报仇。但是他掉在地狱里肯定就苦嘛，这个不打他那个的，对对对，他是有，我们来到人道就苦嘛，就很多事嘛，对，然后你赶紧出去就完了嘛，是吧？嗯，你不用这个世界一定要争个家长里短，你争不出来的，是吧？是吧？你在地狱怎么可能不受苦呢？是吧？肯定你赶紧跑出去，你还何必在地狱里跟他们纠缠呢？是吧？您是现在已经开始接触修行了，对，甚至认识观世音菩萨，认识阿弥陀佛，每天还念叨着，是吧？您还一念叨就管用，您哪有时间跟他们纠缠，是吧？那些事，哎，不说也罢，是吧？就不计较了，哎，无所谓了。他是好人坏人，自有他的因果，是吧？那个人是坏人，但他对可能他爱的人也挺好的，他只是对某些人坏，是吧？您就。说哎呀，可能我跟他的姻缘上或者什么有些碰撞啊，或者什么，哎，没关系的啊。哦，那就说是哪个惹不起，你就离他远点，就躲嘛。你就说我的，还是有点放不下这个那个坏。对，你是放不下，你是认知上没放下。所以你得看得很准，今天就跟我们回家。对，你把那些好人坏人的跟那种认知放下了，你的气脉就开了。好，那不理他了。啊，不理他，他好，他人家对有些人好，对你对有些人不好；他坏，人家对有些人坏，对有些人不坏，是吧？恩恩怨怨，因因果果，是吧？没关系的啊，那么不好的。谁知道呢？也许上辈子他把他当鱼烤了吃，也是把他是鱼他烤了吃了，是吧？因因果果我们不知道嘛，是啊。您站在佛法的角度，就是看因果的嘛，已经不能只看这一辈子的事了啊。
很多缘是了不了的，你了不完那个缘的时候，他的那个怨气解不了啊。是。嗯。反正我们就做好我们当下就可以了，做好我们自己。做好自己，哎，先做好自己，然后去修自己，嗯，然后赶紧从这个轮回里边脱出去。谁不好，我就要怪他的，怎么这样呢？对，佛不那样看问题啊。但人的人从人道看那是对的，有的事确实做的那件事不好，但不代表那个人不好，他那件事没做好。对，啊，不是你不好，啊，人不好，人都是好的，就是那件事，他对那个人那件事没做好，对那个人做的还蛮好的，是吧？可能是这样。